大家好，这里是阅见成长，一个记录并分享阅读心得的频道。如果你有觉得值得一看的好书，欢迎留言告诉我。那么，我们开始吧。你有没有过这样的时候？明明只是别人讲了一句话，你最近气色好像不太好哦，你心里却瞬间爆炸。或者明明只是主管一句，下次注意，你却整天闷闷不乐，脑中不断重播那句话。你可能会觉得，我是不是太玻璃心了？但其实你不是太敏感，而是你被自己的情绪绑架了。今天要跟你分享的这本书叫做《为什么别人讲一句就爆炸》，作者是心理学作家卢艺玲。他在书里告诉我们一个很残酷但真实的事实：让你情绪爆炸的不是别人说了什么，而是你脑袋对那句话的诠释。第一章，爆炸其实是旧伤在说话。作者说，我们的情绪就像一颗颗地雷，别人只是踩到了，但那颗地雷是我们自己埋的。我们常常误以为是别人让我生气，但真相是那句话只是唤醒了你内在某个还没被看见的情绪。有些人从小被要求要乖要听话，所以当长大后别人一批评，就会觉得我是不是又做错了？这不是脾气坏，而是那个小时候总被责骂想被肯定的小孩还在你心里。作者说，情绪其实是能量的混合体。当你感到生气、焦虑、害怕时，不只是心理反应，连身体、呼吸、肌肉都会配合着进入那种状态。久了以后，就会变成一种自动反应。你一听到批评，大脑立刻启动防御模式，心中砰的一声，情绪就爆炸了。第二章，为什么越长大越难快乐？书里有一段话我特别有感。作者说，小时候我们快乐很简单，长大后却越来越难。为什么？因为小时候我们的欲望少，达成目标的门槛低，吃到冰淇淋就开心，考试考好就满足。但长大以后，我们想要的变多了，事业、关系、金钱、成就感、被肯定。只要有一个地方没达到预期，就会觉得自己失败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的情绪那么容易崩溃。说穿了，我们并不是想赚钱、想升职、想买房，我们只是想透过这些外在的东西去换取一种内在的感觉，快乐、被爱、被看见。但如果你把快乐的开关交给别人，那你永远都会被别人控制。第三章，观、动、转、见，4步骤让你重新掌控情绪。作者教我们一个很好用的方法，叫观、动、转、见。这4个步骤是让情绪不再主宰你，而是你学会主宰它。Step 1，观，觉察。当情绪升起的时候，先不要急着反应，退后半步，问自己，我现在到底在感受什么？生气、委屈，还是害怕被看不起？当你开始能看见自己的情绪，你就已经在控制它了。Step 2，动，释放。有时候光觉察还不够，你得让能量流出去。作者建议可以用运动、呼吸、跳舞，甚至哭一场，让身体动起来，释放那股卡在胸口的能量。因为压抑的情绪不会消失，只会换个方式爆出来。Step 3，转，改变想法。我们不能控制别人，但可以质疑自己的想法。当你觉得
他是不是在看不起我？可以换个念头问，如果他只是提醒我呢？如果他是关心我呢？这就是所谓的一念之转，改变观点就能改变情绪。Step 4，建，从建内在模式。最后，要学会重设你的信念系统。很多人从小被灌输，我不够好，我没有资格被爱。但你要开始对自己说，我有价值，我值得被尊重。当你的信念改变，你看世界的方式也会变。第4章，学会生气才是情绪成熟的开始。这一段真的颠覆我原本的想法。我们都被教导要压抑情绪，要冷静、理智。但作者说，真正情绪稳定的人不是从不生气，而是知道怎么生气。生气本身并不是坏事，它是一种能量，是在告诉你，有些事你不想再忍了。愤怒的正面意义是给你力量去改变不公平的现实。那些从不敢生气，总是讨好别人的人，往往是因为他们不觉得自己有资格生气。他们怕被讨厌，怕被拒绝，所以宁愿压抑自己。但压抑久了，情绪只会变成更深的自卑与怨。真正成熟的生气是带着觉知、有界限、有爱的表达。是，我不责怪你，但我想让你知道，我不舒服。第5章，情绪的背后藏着你没处理的信念。我们以为情绪只是当下的感觉，但它其实是一面镜子，映照出你内在的信念。有些人听到批评就玻璃心，是因为他内在有个信念，我不够好。有些人遇到拒绝就爆炸，是因为他内在有个声音，我不值得被爱。情绪只是外显的结果，根本原因在于信念。所以处理情绪不是压下去，而是看见他想说什么。第6章，当你能安住情绪，就能重新掌握人生。作者说，真正的自由不是外在的无拘无束，而是内在不被情绪绑架。当你能够意识到，这只是我脑中的一个反应。当你能在情绪来的时候停下，深呼吸，观察，那一刻起，你就不是被情绪推着走的人了。你开始变得有力量，有选择权。你不再被别人一句话牵着情绪起舞，你可以选择要不要抱，而那才是真正的情绪自由。读后心得，情绪不是敌人，情绪是信使。每一次爆炸其实都在提醒你，嘿，你有个地方还没有被照顾到哦。所以下次当你又快要爆炸时，先不要责怪自己，先问问我心里哪里受伤了。当你懂得和情绪和平共处的那一天，你就不只是稳定的人，而是自由的人。